我叫陶顺，今年53岁。今天的棉花价格是10块07毛钱。走，收棉花去。现在我种了300亩的棉花，就是其实一天就采完了。有人说新疆棉花人工采呢，但是我们现在机器采，机器采的棉花比人工采的快。哎，媳妇，等一下，还得水。你们看，这个就是我们高山机子，采的棉花很干净，很快。我们叫这个担担面，打包好，放油放火，装起来也方便。2吨多，2万多块钱用的。这个嘛，越多我们越高兴。今天买了55吨，57万左右，采了110亩的，还有190亩的还没采呢。老婆，你看这票。